大家好，2周前我们准备了一个4×8的种植池，在里面种上了黄瓜的种子，然后还移栽了毛瓜、辣椒，还有一些葱。今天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些菜苗的生长情况，然后给它们整理一下。主要是给用种子种植的黄瓜建一下苗，然后给辣椒还有毛瓜打一下侧枝。这个就是目前整个种植池里边蔬菜的全貌。看看这个用种子种的黄瓜，2周的时间已经长这么大了。当时是在一个坑里边种了2颗种子，现在有一些是只发了1颗苗，有一些长出了2颗苗。对于这些长出2颗苗的，我们需要把其中1颗给剪掉。像这个位置，当时是撒了3颗种子，现在3颗苗都发出来了，我们需要移走其中的2颗，只保留1颗在这儿。辣椒有几颗也长得很大了，长了很多的侧芽，一会儿我们给它打掉。毛瓜的生长力特别的旺盛，现在已经长了很多的侧蔓，我们一会儿给它整理一下。我现在先来给黄瓜建一下苗。这是我提前准备好的2个大盆，里边装满了我提前配好的盆栽土。一会儿建下的黄瓜苗也不要浪费，我们给它移栽在盆里。现在的黄瓜苗长得有点大了，我们移栽的时候要小心一些。看看这个黄瓜虫又来了。我们把这2颗移栽到这个花盆里。这个黄瓜苗最好的移栽时间应该是2、3天以前，但是因为平时事儿挺多的，只能等到周末来做。这一颗挖的应该比较好，应该是不会受影响。我们顺便把里面的杂草也稍微除一除。现在就只剩下最后一组2颗苗长在一起的了，我们把这颗也剪掉。现在建下的4颗苗都已经移栽到花盆里了，我们找时间把花盆放到一个合适的位置。我顺势给这些苗追加一些肥，这样能促进幼苗的快速生长。我们追肥的同时，顺便也把苗周围的土壤稍微给它松一松，让它的透气性更好一些。接下来是辣椒，我们看这棵已经长很大了，下边长了很多的侧芽，然后这个地方的花骨朵已经长出来了，很快就可以开花结果了。我们要做的事情其实很简单，就是把下边的这些侧芽都给它打掉。这样就保留这2个主干和上面的部分，让它生长就行了。我们就像这样把主干下边的所有侧芽和叶子都打掉就可以了，让它看起来光秃秃的。这个就是比较好的状态，这样的话后续它会长得非常快的。现在的光照还是比较强的，我刚刚移栽过来的黄瓜苗现在就已经有点发蔫了，得赶紧给它们浇点水。我一会儿把它们移到阴凉的地方，新移栽的苗还是要避免太阳直射的。接着我们来给毛瓜整蔓，这个是条主蔓。然后我们可以看到靠近根部的地方长了这样1条、2条，然后这个是3条，一共是长了3条的侧蔓。因为我这个地方空间有限，当初种了6颗毛瓜，我也没法给它们搭架，只能让它们爬地，所以我就采取简单的单蔓整枝了，也就是只留1条主蔓，把侧蔓都打掉。如果你种植的不是很密，又有足够的空间的话，也可以采用双蔓整枝或者是3蔓整枝。我们把第1条侧蔓打掉。然后是第2条，最后是第3条，最后我们把根部的这几个老叶子也给它打掉。这样这一颗毛瓜就整理好了。过1、2天之后，等到这些剪掉的伤口愈合之后，我们也可以把这一段给它埋到土里边进行压蔓。这样压蔓的地方会长出更多的根来，能培养更多的根系，促进整个植株对营养的吸收。这样我们就整理好了，我们只留1条主蔓让它结瓜。我的预期是让每一颗毛瓜能够结3到4个瓜，这样的话6颗毛瓜也能结20几个瓜了。
对于我们在这么小的空间种植，能够结20个瓜，我已经非常满意了。刚刚给浇上了一些水。这个季节菜园里边的虫子还是特别多的，像黄瓜虫、臭虫之类的，都还是挺活跃的。像这棵黄瓜苗的叶子已经被虫子给啃食了。另外就是菜园里边的真菌也挺严重的，很多叶子都感染了真菌引起的疾病，所以我们要给黄瓜还有毛瓜这些幼苗进行提前的预防。可以使用硅藻土来保护小苗，防治黄瓜虫和臭虫。也可以使用除虫菊酯和苦楝油的混合溶剂，既可以防治黄瓜虫和臭虫，也可以在一定程度上预防真菌感染。还可以使用有机的同溶剂 Copper Fungicide 来治疗真菌感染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先跟大家分享到这儿了，咱们下次再见。